听说了没？啊，魏无羡死了，大快人心呐！一令老祖死了，谁杀的？还能是谁呀？他师弟江澄大义灭亲，带着四大家族，把他老巢乱葬岗一锅给端了。杀得好！这走邪魔歪道，再疯狂无限，他也是一时的。哼，真是天道好轮回呀！灵界之界，怨气也之界，怨气为何不能为人所用啊？真是本末倒置，罔顾人伦。云深不知处禁酒。好吧，那我不进去，站在墙上喝，不算破禁吧？哼，把蓝忘机和蓝雪人都得罪透了，你明天等死吧，没谁给你收尸。你都给我收尸这么多回了，也不差这一份。神仙方才有谁听闻，身后恶名竟无人知。当初穿林赴夜间时的白衣少年，胆怯气愤。这个的风风流言，大雪长红了脸，好个天真。若是这再温柔我身份，我把心愿放下一炮之魂。眉间这点丹砂轮，不遭外人管教，仙中牡丹天生该骄傲。无奈独来独往生，一定长剑桀骜，阴错阳差恩怨何时能了。也曾按那心思地去寻秘书，也曾撩动你去背着最姑苏，如何叫我不在意，又当是风乱地处，云望我爱也难禁锢。也曾随心所欲潇洒做顽徒，也曾呼唤尽叹春情太辛苦。乱葬岗上有乱骨，故事如轨道写不写生活化何来谢幕。努力就寒苦，书写心为是何故，万里不争不为名目。阿仙，我马上就要成亲了，过来给你看看。兄长，我想带一人回云深不知处，带回去藏起来。魏无羡，你若执意要保温家的人，我便保不住你。不必保我，起来吧。对不起，还有，谢谢你。大哥，为什么我当初只不过是杀了一个欺压我的修士，就要被你这样一直翻旧账翻到如今？昌妓之子，无怪乎此。我们到的时候，忘记握着你的手，正在给你输送灵力。自始至终，你对他重复的都是同一个字：滚！你看看这乱葬岗，活人进到这里，连人带魂，有去无回。你也永远别想出来！滚！阿仙，师姐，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你能控制住的吗？你不是说没问题的吗？金公子，你冲我来，问你绝不反抗。金灵，你先把剑收一点。是，我就是有娘生没娘养，怎么样？轮得到你们来管教我？魏婴，你给我听好，好好护着江城，死也要护着他，知不知道？阿娘，父亲还没回来，有什么事咱们先一起担着不行吗？不回来就不回来，我离了他难道还不行了吗？魏无羡，你说过将来我做家主，你做我的下属，一辈子扶持我，永远不背叛我，不背叛江家。我问你，这话都是谁说的？凭什么？你凭什么不告诉我？蓝曦臣，我这一生害人无数，杀妻杀子杀师杀友，天下的坏事我什么没做好，可我独独没有想过要害你。一纵之中明月三寸，温雅天星火有诸多不忍，白玉洞小醉街的冰冷，难免知情人知情事关切问，盖世为民恨不得战
山青涧涧萧萧，一起与神州青玉狂草，只愿轻轻唤作乱破却无人知晓，断路折枝也要唱到出鞘。妙手挥剑一朝日落，不求能幸免，艳阳烈焰再多煎熬，一世灰飞烟灭。天王流派狂欢上阿仙，可有谁泪如葬烟。纵然兵符不如怎敢越人数，纵然天地皆然无处放神骨，一将梦回莲花谷，醒来往事留不住，情浓萧索如何宽恕。纵然人前人后玩弄有权术，纵然欺世盗名歌唱不歹毒，不择手段出神武，机关算尽太孤独，谁又知我真正落幕。都笑我是糊涂，大智若愚风仓促，一问三不知谁看出。任你发尽千遍，此心难束缚，那笑哭的也叹血之徒玄武，不惜曾经烟花湖，连着花灯却不负，不厌前尘慷慨一副，侥幸归宗甘肃，舍日作仙渡，终究观天向下，恨透风如土，还知还旧人有数，终须道义无再无，名为通道实则殊途，几多悲欢喜怒，到头来各有所属，可卷之后必言再度。蓝湛，蓝湛，你把绳子牵一下呗。为何？赏个脸，牵一牵嘛。